看的。那是一个奇特的花坛，难掩淡紫色的小花组成了一个新的形状，嫩黄的花心就像我小床上的花被单，阵阵的幽香扑鼻而来，你仿佛在一个紫色的充满花香的世界。哇哦，写得太好了。错。嗯，小青，人家正陶醉呢，被你打断了。太美了，毛茸茸，下课后带我们去看看吧。嗯，走。同学们，去公园要注意安全呢。啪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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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家好，我是天天好习惯主持人糖果，我们现在是呀、哦、太好了，可以玩了。我们来到了公园。对，这样向左一点，咔嚓，大雪大雪大雪。美丽的公园却发生了这么不美的事情。叔叔，哦，不许乱刻乱画，阿姨，您不该攀爬雕塑。行行，多管闲事儿。大雪大雪大雪。哼，他们做错事儿还有理。咯噔咯噔。小青，我好崇拜你，那么勇敢的冲上去。我也勇敢。还有我。我们快去上班吧，就在前面。哈哈哈哈哈。咯噔咯噔。啊？咯噔咯噔，怎么会这样？咯噔咯噔。怎么像被咬的豹子？是谁？喵喵喵喵喵！真可恶！是外星人在这里降落过。噔，克拉克拉，外星人吃薯条吗？哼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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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！噔噔！哎哎，你们看，我美吗？漂亮，亲爱的。啊！叽叽啊，不可娘，叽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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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叽嗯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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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春天百花齐开放，公园里的风景真正好，鲜花盛开，众人赏。乱折花木可真不好啊！好疼，好疼，好疼！爱护公物和雕塑，不乱爬来不攀登，不乱画不乱刻，保护古迹人人有责，人人有责。咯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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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们还不如这些孩子懂事。咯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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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来来来来来！算了，他们已经知道错了。他们不懂事儿，我们不学他们。我还是惦记着那些花儿。你们看，我们在公园里看到这样的景象，是要感谢一群可爱的小学生，是他们帮助了我。哎呀，文物古迹要爱护，公园环境为维护，耶、yeah!